restaurant? Just open 1 year. Oh, 1 year. I think. It looks special. 我朋友说这是很有名的餐厅。You Okay. can check level. Can you take a You want? spicy food? Are you sure? You sure? มาหรือเปล่าถ้าไม่ได้เผ็ดขนาดเผ็ดเยอะไหมเพราะว่าของเป็นต่างชาติไง ถ้าต่างชาติเขาจะเผ็ดเอาไม่งั้น 可以了。ข้าวเหนียว2อย่าง 好，我的朋友很可爱，就是每次来泰国点餐的时候呢，他们就会说这里有什么什么很好吃，然后你就要点这一个的时候，他就说，我觉得可以再点一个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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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东西这样子，反正最后点到后面的时候还是他们推荐的东西，那就看等一下到底点哪些东西来上菜。ค่ะ 而且他们的饮料每次送来的时候，一定会有一桶冰块，顺便一起铺上来。所以我觉得也是很简单。ไม่ถามเขาจะเอาหรือไม่ 所以桌子旁边都会有一个架子，是给你放冰块。 พุทธสัมไอซ์ Drink了Taiwan famous bubble tea, and after 10 minutes, she said, "Can we go inside? I feel cold." ไปช่วงหน้าหนาว It's a papaya salad พาพายา with a crab and with a shrimp. traditional Thai sausage Yes. 这个是青木瓜沙拉，但是它是跟螃蟹，那这个是跟虾子，然后这是泰国有台北的香肠，对。So cute สั่งวันเดย์นี่สั่งอาหาร 会把 ได้เลยเว้ย 糯米放在一个大大的盒子，里面走一点点，然后这是米粉。 เอ้ยนี่ตัวแจ่วอะค่ะ2ฝากขอเป็นจิ้มแจ่วถ้วยหนึง有名的炸鸡来了，哎，烤鸡吗？烤鸡炸鸡。ที่ซอสวิท Okay. So this one is for the chicken. ชิคเก้น Okay. ไทยซอสมันจะ This พูด one ยัง is ไงวะ like Sweet. chicken chop. This ชิ one. คเก้นอันเนี้ยไทยซอสมันคือเรียกว่า 跟这昨 This 天的 one 那 a 个 bit 一样。 sour. Sour. Yeah. This Sweet. one sweet. Okay. Good. 这是辣猪肉汤，跟我们昨天吃的一样，只是上面多了一些青菜这样子。你觉得虾排好吃吗？我还没吃。我刚刚吃了那个青木瓜螃蟹的口味，我觉得我们还是吃虾子好了，因为那个螃蟹的味道真的比较重。然后我就吃了一个那个泰北的香肠，超好吃，就是这样子，辣辣的。对，辣辣的，然后其实蛮好吃，肠也很有弹性。可是感觉是鸡肉，很 Q。这是虾饼，虾饼沾一个甜酱。พวกคนเยอะละช่วงนั้นไป อะไรนะ เยาวราชคนเยอะ มันตอบ 好香，真的很好吃，真的很好吃，对。 วันนั้นไปวันอาทิตย์ก็ is Thailand พูดไงทำไม Thailand local like this Oh, you're right. Yeah, it smell very strong. smell very right Yeah. in like every time just only in just the It's a special mushroom. Yeah. Only in this area? In Thailand? no it's not turn No, so? yeah yeah only not in north east of Thailand and some season you cannot fly like 哦，Hello 大家，今天我朋友呢，我的泰国朋友带我来一间新开的，好像开没有多久的那个咖啡店，然后它是飞机的造型，就是你要在飞机里面喝咖啡的那种造型。Hi, it's my friend. Yeah. Ring. Hello My new friend. my new friend My new friend. take photo Okay, take photo, take photo. I'm your husband 哎，定。好，这个飞机造型的咖啡店呢，现在应该是当地还蛮受欢迎的一个景点。啊，等一下要走上去哦。实际上飞机很大台耶。好，入场费要120元一个人，小朋友低于120公分的是不用钱的。然后呢，
在平日来的话呢是没有限时使用的，假日的话就有。然后 do not allow bring 不能带其他的食物跟饮料进去，不能抽烟，动物不能进去。boarding car 吗？它的票就是像 boarding car 一样。我们去登机咯。哦、very nice。哎，做得很认真。要 check your flight。 Your happiness。开门喽！บอกแกเดี๋ยวเขาไปอยู่ในบีหรอกเพราะว่าแกพาเราสิสวยงามพาไปเลย 哦。哦。太帅了！所以飞机拆掉椅子以后，其实很宽敞，就是私人飞机的感觉。拆掉椅子以后都很宽敞，做一个 up floor。哇哦！啊 ，because in the top here is more harder. It's okay. 进这个747的咖啡呢，它的门票是120，然后它的门票做的像那个登机证一样。那这120块的门票呢，就是可以抵这里面的消费，就是120块，所以你可以在这里点一杯饮料。然后虽然楼上可以去呢，但是楼上是比较热的，所以我们还是坐到楼下来，它会比较凉快一点。好，我们现在来到的呢，是位于曼谷机场旁边的一个新开的 Outlet。然后为什么会来这里呢？来逛逛它这里的 Nike。体跑生热爱 Nike。然后我的朋友就同意我们的要求，载我们来 Nike。这个椅子很可爱耶，会转转转。你看那个阿伯在那里转转转。好，感觉就是也蛮大的啦，也会符合体跑生的需求。他现在是一直叫我去逛自己的，不要在这里跟他选鞋子或者阻止他买。你觉得这里的鞋款跟台湾的比起来？不太一样，是不是？我觉得颜色也不太一样，他们有很多用色很大胆的。那我去拍其他的哦。你不要买太夸张嘿。我不知道。拜拜。好，我现在在曼谷机场旁边这个 Siam Premier Outlet， 然后刚刚经过了一下那个 Nike 啊、艾迪达斯啊，或者是 Converse 啊，这些台湾也有的品牌。
然后我就觉得说，第一个他们的色彩，好，色彩很多彩多姿；第二个他们的样式跟台湾的确不一样，但是最让人感动的是他们衣服的选择，比如运动服的选择呢，比台湾多了非常非常的多，配件也是，而且价格呢，价格是真outlet，好不好？是真outlet，不像台湾的，就是那个价格你会想说，我是在outlet吗？所以其实它真的是一个，如果你要等飞机的话呢，可以来这边逛一下的好地方。好，这边的话呢，就有 shuttle bus 的时间表。那搭一次呢是100块泰铢。那它从市中心 Paragon 那边呢，就是四面佛那附近，你就可以搭乘了那一栋哈。然后早上10点、下午1点半到4点半都各有一班发车。那从 Outlet 这里回去的呢，就是12点、3点、9点，就是搭配好的时间。好，我刚刚呢已经逛了一整圈这个 Outlet， 它其实不会特别的大，跟台中的三井快差不多。那模式也是一样的话，它都是户外的，就是每一间是独立的一个建筑物。那像力宝就是全部室内，但是这一个呢 ，Sam Primary Outlet 呢，它就是独立式的，所以大部分时间你要到不同的店，你要走在外面。然后呢，这边的品牌呢，大家都是属于中高价位的，超高价位的是没有，最高的大概就是 Burberry 跟那个 Boss 啊，好，或者是 Ferragamo 这样子。那其他的呢，我觉得都是属于中价位的部分。那所有运动品牌都有到齐了，就是来这边消费呢，你不会觉得负担很大，而且你会觉得说，哇，真的有比台湾便宜。像我看到几乎每个人都手拿什么艾迪达或者是 Nike 的鞋盒离开。刚刚我稍微看一下 Nike 的那个运动服的价格，真的是比台湾的 Outlet 划算非常多哈。所以呢，可以来这里逛逛啦。我现在要先进去阻止我们家体保生哈，我不晓得他买了多少东西。是谁跟我说泰国不会有你的尺寸的？好穿。好，你试穿过了就对了。现在在试穿我去拿尺寸，但是我现在是试穿。买的看什么可以买。这边你的尺寸多吗？多。13号的很多。多到爆炸。大脚丫人的福利多到爆炸。这边基本上很少人穿13号，我觉得。所以台湾13号会缺货，可是泰国没有。没有。哇，赞哦！我们来到 Asia Stick， 然后从我朋友家，然后他开车过来，我就说哇，怎么这么快到了？他就说I live in the center, city center。他说住在市中心，到任何地方都很近。所以我第一次来 Asia Stick 可是不用搭船，是人家开车载我来的。商店区的话，就很多店都关了，可是餐饮业的话还不错。